盛天，你怀孕了，胃口不好，想吃什么随便挑。我就想吃辣的。在国外 stay 久了，国产零食我可一都不下。你不吃也不应该随便丢啊！少跟我装好人，这些大不了我都要，反正这些都是给你们国产人吃的便宜货。你敢说小雨是？算了，别动了，胎气。和你。咖啡，进口咖啡也含咖啡因啊！我家孕妇就不喝。你们这种土老帽懂什么？哪像我们孩子，一出生就有外国国籍，高你们一等。你那么喜欢国外，为什么还要回来？我就喜欢在国内赚钱到国外花，我就是比你们优越。这片土地不欢迎你。发烧了，科尔沁王子，你也有今天。沈天，你记住，能打败你的只有我。好难受，看来我是回不去科尔沁了。沈天，坚持住，我买来了。幸好我跑得快，不然你退烧了怎么办？等我好了，信不信我打死你？我回来了。你怎么能这样？还是小雨对我好。真是的，吃烤串也不等我。吃烤串也不等我。哎，那时候熟了吗？一样自由。